大家好，继续分享肾经上的穴位啊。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个穴位呢，对咳嗽啊、呕吐啊、气喘呢，还有胸胁痛都有一定的功效。这个穴位呢叫灵虚穴，它也在我们这个胸部。这个位置，第三类的间隙，灵虚穴。距正中线旁开2寸，这个位置左右都有啊，左右都有这个穴位，灵虚穴。第三类的间隙，距正中线旁开2寸，灵虚穴。在这个位置，特别明显一种痛感，特别明显，刺痛感。很明显一种刺痛感，针扎那种痛感就对了。这个穴位灵虚穴，一般我这么点住它吧，稍微用点劲儿，然后这么顺时针往下点揉就可以了。痛感特别明显，一般揉个1到2分钟，100下到200下就可以了。这个穴位灵虚穴，需要注意的就是不要太用劲儿。这个地方因为肌肉也不是很厚了，你稍微用点劲儿，有个向下力就能试走了。特别明显一种刺痛啊。也有的朋友可能会有酸痛，会有胀痛，这也都正常，每个人都不一样。这个穴位吧，主要还是对这个咳嗽、气喘、呕吐，这就是胸胁痛这一块的痛。咳嗽啊、气喘、呕吐、胸胁痛效果都很好，这个穴位灵虚穴。好，就分享到这儿吧，谢谢大家。